福宝被骗吃驱虫药，难受到口吐白沫。徐福记有意的小船怕是要翻了。这天，小福同学正扒拉着门缝找徐奶爸的身影，听到对方的呼喊后，他兴奋极了，得意洋洋地飞奔到家里找老徐加餐。结果宝贝一出来就换了副面孔，福猪猪竟然成了骂骂咧咧的超凶小熊。很难不怀疑奶爸将驱虫药塞进小苹果里哄骗宝贝闺女干饭。只见他一屁股蹲坐在奶爸门前，还不断扒拉着自己的小舌头和嘴巴，想方设法要吐出来残留的渣渣。总感觉眼前的这一幕有些似曾相识，像极了福宝在韩国留学期间被爷爷下药后戴上痛苦面具的样子。要知道奶爸最近还去照顾其他小熊，搞得福宝一整天都不搭理他，即便老徐喊破了嗓子，他也是不为所动。如今奶爸还擅自行动欺骗福宝吃药，估计这小家伙新账旧账一起算，没十几根笋笋压根就哄不好。已经想象到父女俩冷战的样子了。徐福记相爱相杀啥时候是个头？自从福宝正式开启外场营业模式后，这小妞整天计划着整蛊奶爸。明明又那么多吃不完的竹笋和胡萝卜，可宝贝没苦非要硬吃，经常啃着枯竹叶对姨姨们卖惨。相比此时的徐奶爸已经汗流浃背了。福猪猪还主打一个该睡的时候不睡，他一到上班时间就疯狂整活，不是向粉丝表演招牌翻滚绝技，就是躺在小水池泡澡，甚至还疯狂爬树展现自己的后肢力量。可这小家伙一到下班时间就往木架上一躺，睡得比小猪都死，完全听不见徐奶爸的呼喊声。身为女明星的福宝还经常耍大牌，一向敬业的她不愿意上班，非要徐奶爸在内设给自己按摩。小家伙被按舒服了才肯乖乖出外场，只能说被偏爱的孩子有恃无恐。小福绝对是感受到奶爸对自己的偏爱，才会一次又一次的欺负对方。要知道小福同学经常睡觉的木床总喜欢卡住小家伙的脚丫，细心的徐奶爸也能察觉到这个小细节，能立马找来工作人员现场施工。当福宝在内设休息的时候，奶爸还要拿着果果去投喂孩子，还要唠嗑和对方互动。他看向宝贝的眼神中更是爱意满满。一向脾气好社恐的他也会为了福宝指责将相机盖丢在外场的不良游客，是奶爸无底线的宠溺惯的毛孩子调皮。难怪都说福宝才是全世界最幸福的小熊，这是熊猫淘淘一生都挥之不去的阴影。见过鬼的他被吓得双手无眼。当时喜淘淘和妈妈在参加野外培训，一天工作人员要为他称重检查身体，为了避免熊猫幼崽对人类产生依赖，他们只好换上怪异的熊猫服和头套，穿梭在森林里狂奔的喜淘淘浑然不知一群不明物种进入了自己领域。等到宝贝抬头看风景时，却看到熊声中极为诡异的一幕。这场面就算是人见到也得害怕，难怪淘淘吓得一屁股瘫在地上，都把孩子干出恐怖谷效应了。宝贝内心 OS： 我好像看见我太奶了。当熊猫人抱起淘淘的时候，小家伙一动不动，大气都不敢出，浑身僵硬的他连腿都伸直了。平日里活蹦乱跳的捣蛋鬼，如今却任由工作人员随意摆弄自己，这是害怕熊猫人把他带走吗？无奈之下，喜淘淘只能用手捂住双眼，心想眼不见心为净，非要生拉硬拽把小家伙的手扒拉下来，此时淘淘是肉眼可见的惊恐，好不容易结束完给幼崽称重后，饲养员们还兴奋地抱着小熊猫合影，丝毫不考虑已经吓到不敢抬头的喜淘淘。最好笑的是，喜淘淘被放出回归野外后，他迈着无比坚定的步伐，头也不回地离开了这群诡异的人类，像极了大半夜回家不敢回头看的两脚兽。同样见到鬼的国宝还有辛小野，他见到的熊猫人甚至还是没有毛的。这小子在出生当天就被选中野培，不仅没过上一天被两脚兽伺候的日子，还得跟着老妈去野外流浪。工作人员需要给熊猫做常规检查，虽然熊猫服已经更新成 2.0 版本，却比之前还要潦草，拉链都没拉上。难怪辛小野直接被吓出来表情包，宝贝全程低头，压根不敢抬头对视，生怕这群奇形怪状的同类把自己带走。只可惜辛小野的妈妈突发肠梗阻去世，独自一熊在野外的他很难生存，小家伙只好回归圈养大熊猫的生活。再次看到饲养员后，吓得他连盆盆奶都不敢喝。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小时候的心理阴影，竟然导致他的精神状态奇奇怪怪。这小子平日里不是性感的扭屁股，就是把脑袋伸进小卖部要饭，还经常坐在树上思考熊生。很难不怀疑辛小野在怀念当年的灵异事件。只能说宝贝之所以看起来傻傻的，多半是小时候被披着熊皮的两脚兽吓的。原来我们都错怪程大了。看似带娃摆烂的她，其实是位伟大的妈妈。2019年，程大生了一对双胞胎。相比于体格健壮的姐姐，程浪的体重比鸡蛋还轻，只有42.8克。要知道，熊猫妈妈诞下双胞胎后，通常会选择体格健壮的那只耐心抚养。可母性极强的程大却恰恰相反，她会保证每张饭票都成功健康长大。虽然程大才8岁就成了熊猫妈妈，可她从来没有将娃搞伤，反而是极其温柔地宠溺着自己的孩子。奶爸将幼崽交给程大的那一刻，他像是得到了什么失而复得的宝物，不是抱着孩子舔来舔去，
就是将小家伙放在温暖的肚皮上玩摇摇车。当奶妈递来盆盆奶头喂孩子的时候，一向嘴馋的程大却不为所动，宁愿抱着孩子不撒手，也不会放下程浪去喝自己最爱的盆盆奶。相比之下，被老妈区别对待的程峰，却彻彻底底成为了长期饭票。只要程大看见奶妈拿来盆盆奶和蜂蜜，都会毫不留情地将闺女送出去。程峰好不容易能趴在妈妈肚皮上睡觉，结果下一秒又埋在竹子堆里。一心只想干饭的程大显然忘记怀里的孩子。这天调皮捣蛋的程峰试图越狱，却低估了自己的身材，小家伙被卡在栏杆里，丝毫不能动弹。正当他想要放弃挣扎的时候，一旁的程大突然起身靠近宝贝闺女。本以为母爱虽迟但到，哪曾想对方只是想拿旁边的笋笋。程大拿到食物后，随第一座咔咔开炫，即便程峰使出吃奶的力气自救，宝贝依旧装作没看见的样子。看来他对于老大主打一个自力更生，即便是孩子，即便吃到嘴里的果果，程大也是说抢就抢，全然不顾愣在原地崩溃的程峰。只能说苦了孩子也不能苦自己的新型带娃方式被他狠狠拿捏。每当程大懒得带娃的时候，就直接将程峰扔到屎堆里，浑身上下都是青团的程峰，还因此被奶妈嫌弃的要命。真的是怪干净的事。有一天我来闻到好臭好臭，想拿个刚刚是火。这下终于理解程浪为什么能从拇指姑娘长成胖墩墩的大孩子，原来是妈妈全将精力放在小女儿身上。事实上，程大的双标带娃从他第一胎孩子就已经开始了，因为大美比程兰大很多，所以这小妞少不了被老妈胖走。反观体格稍小的弟弟却是香饽饽，这小子整天被程大亲亲抱抱举高高。虽然程大带娃的方式大大咧咧，可他每一个孩子都很健康，成为活泼乐观体能超强的孩子，这才是最伟大的熊猫妈妈吧。原来花花能跻身一线顶流明星，除了离不开谭爷爷的辛苦付出，更少不了这位到处给他营销的保安大叔。那个花花的屁股，它是这样的屁股，它是萝卜，它是熊猫屁股，任选花花还是让那就是让熊猫萝卜的屁股哟。连女明星的屁股都能被保安大叔夸上天，难怪他能被网友称为花花御用经纪人。别看保安大叔相貌平平，混在人群中毫不起眼，但他却凭借幽默风趣的经典语句，给女明星花花招揽了不少游客。只要你心中有花花，就去排队看看它。花花在哪？快去看莫道花。像花花，今天的花花跟昨天的花花都是不一样的。为了让游客们都去看花花，保安大叔搬出一套又一套的大道理，很难不怀疑他在哪个经纪公司工作过。当游客询问大叔需要多久才能看到花花时，他立马化身填坑大师进行了一番即兴演讲。哎呀，这个排队的位置，如果你在2个小时的位置，就是排2个小时。看3分钟，如果你在1个小时的位置，就是1个小时看3分钟；如果你在面前，就是马上看3分钟。虽然大叔貌似回答了很多，但实际啥用没有，像极了期末考试划重点内容的老师。而当游客辛苦排队，却只看到睡觉的花花后，保安大叔举着小喇叭拼命吹彩虹屁，表示人有睡美人，猫有睡美猫。花花又在睡觉，睡觉也是花花嘛，不可能因为花花睡觉就不是花花。人有睡美人，猫有睡美猫，睡着的猫一样可爱，千姿万种。那是睡美人，这叫睡美猫嘛。哦，对对对，越睡越美，越可爱。不得不说，保安大叔这番解释挑不出一点错，毕竟花宝鸡这么可爱，让他多睡会又怎么？而为了让更多游客能看到他喜爱的花花，就连花宝鸡快下班时，大叔也在拼命揽客。3分多秒，看花花，花花快下班，抓紧时间往前跑。听我最后一步了，最后一波，对，就看大末班车，就看你的体力。不得不说，要论耍嘴皮子，保安大叔绝对是同行中的天花板。然而大叔性格开朗，说话幽默风趣，但其实他内心非常温柔细腻。看到很多游客只看花花而忽略荷叶时，保安大叔会主动讲述小叶子的优点，让更多人喜欢上这个单纯可爱的瓜迪。真的很多优点，它就是威猛，速度很快，这个射箭嗖，这是一个真的，还有爬树也是嗖，这就是犹如一个。而当旁人调侃保安大叔是叶子迷书时，他坦然回答：应该让他们共同的一起健康长大。这个双胞胎啊，他们是同体颜值，他是血脉相承，是有心理的。或许正是因为大叔幽默风趣和细腻的内心，才一举获得众多粉丝的喜爱。难怪网友们都说熊猫基地3只花，爷爷大叔和花叶。你听说过虫洞养猪场吗？都说陕西的大熊猫像猫，四川的像熊，而重庆的像猪。虫洞养猪场也就因此得名。
饲养员也不负众望，把熊孩子养得个个膘肥体壮。当莽星星和莽晨晨兄弟俩自助淋浴时，即便身上的毛全部被打湿，依旧能看出圆润丰满、曲线分明的身体。甚至就连出生不久的莽小五也是猪里猪气。不得不说，虫洞是懂得如何养猪的。而虫洞的大熊猫不仅长相肥美，就连崽崽也都是一窝一窝的生。如今虫洞共有22只大熊猫，是除了2大圈养机构之外数量最多的动物园。并且虫洞大熊猫不仅数量众多，还个个都会整活红的发紫。每只大熊猫都各有各的出圈名场面。当年兰香苦等小鲜肉5养6年，直到14岁才和对方本交，一举生下虫洞太子爷于宝和女熊于贝。而兰香被晋升为兰贵妃后，更是过上衣来伸手饭来张口的日子。奶孩子时直接张大嘴让奶爸把笋放嘴里。不得不说，当初兰香主动进笼子非常明智，但与兰贵妃的痴情不同。二顺始终认为只要保养好弟弟随便找。当初他从加拿大回国后去熊猫中心相亲，谁料一眼就相中了跟自己闺女同龄的蔓越莓。更炸裂的是，二顺比婆婆姚曼还要大2岁，但两熊爱得轰轰烈烈，并生下了双胞胎于可于爱。如今可爱兄妹也同样各有各的出圈方式。俗话说虫洞乱不乱全靠爱姐说了算，于爱小年纪就凭个熊魅力活成爱姐，走起路来霸气侧漏，还不忘咬根小树枝。此外，爱姐年仅1岁，手上就沾染了7条鸟命，并且霍霍完姑姑鸟，还把人家老巢给端了。主打我的院子里不能有一只鸟。有时爱姐也会对外面的世界感到好奇，便趁奶爸奶妈不注意悄咪咪掀井盖，还喊来妈宝男于可打掩护。谁料这小子扭头就去跟妈妈告状，于是爱姐被奶妈提溜着喜提安全教育讲座。可怎么看都觉得于爱满脸都写着不服气，而哥哥于可就是个实打实的妈宝男。老妹在爬树时，他在二顺妈妈怀里求贴贴；爱姐尝试吃竹叶时，他还在冲着奶妈撒娇。可奇怪的是，于爱如此努力，却总是打不过妈宝男。或许是因为于可不讲武德，总喜欢扣熊眼珠子吧。如今芒小五也和大家见面了，不知他会因什么而出圈呢？我就是开天辟地的始祖，后人当敢批翻我的弹幕。爬最高的树，采最细的枝，大熊猫是如何一步步把自己完成国宝的？只见大熊猫茜宝正在木桩上整活，随着它销魂的动作，树干也在不断摇晃。不信邪的茜宝使劲把身体往左边压，结果下一秒木桩就从根部齐齐断裂，而茜宝摔下来时刚好碰到并不牢固的石头，看着向自己滚来的石块，她大惊失色。好在茜宝身手敏捷，一溜烟窜得比兔子还快。要是换成花花，这石头恐怕早就挨身上了。这天梅兰肉肉站在树上配合姨姨们拍照，还不忘伸出大长腿展示妖娆的身段。谁料当肉姐听够彩虹屁，心满意足从树上下来时，299.9斤的她直接踩断树枝摔到了地上。又羞又恼的肉姐直接躲到墙根独自悲伤，恐怕这将成为肉肉熊生挥之不去的阴影。而小新除了是秦岭吃播一姐外，还是小年纪就坐拥一整座山头的山大王。平日小新最爱出去巡山，累了就找棵树睡觉，饿了就回到山下吃奶爸准备好的火箭炮笋。虽然日子过得非常舒心，但山太大也有坏处。有次小新巡山时就不慎从陡坡上跌落，不仅结结实实摔了个大跟头，还差点被树枝划伤。好在经过奶爸检查后确认并无大碍。而大熊猫摔下树最出名的大概就是程莹莹了。彼时2岁的莹莹在树上跟小伙伴玩耍，却不慎从4米高的树上跌落，当场昏迷。医护人员用针刺激其4肢末梢均没有任何反应，于是判断莹莹大脑可能受到严重损伤，全力抢救后深度昏迷54小时的她睁开了双眼。可谁料莹莹第一件事就是挣扎着站起来抓蜂蜜碗，昏迷这么久都没忘记蜂蜜的美味，看来没有傻。此后网友们为她起了个铁头莹的称号。当然除了大熊猫时不时会作死外，还少不了熊孩子的推波助澜。这天萌萌站在石头边抖着小脚抬头欣赏蓝天，谁料大孝子萌兰直接背后偷袭撞飞老米，萌萌脚一滑直挺挺摔下去，脑瓜子嗡嗡的。这下终于明白他为何宁愿吐掉一半小苹果，都不愿意给好大儿萌兰分享了。随后缓过劲的萌萌气不打一处来，直接把萌兰拉到石头后面一顿胖揍，而二顺妈妈却被2个熊孩子拿捏得死死的。只见于可于爱前后夹击二顺妈妈，把她从木架上推下去，摔了个屁股蹲，气得二顺直接扭头就走，不想再搭理熊孩子。恐怕大熊猫就是这样把自己整活饱的吧。